吃饭去了啊，待会吃完我们去看个电影，附近找个地方小坐一下，好吗？这怎么会啊？讲好吃饭就吃饭，做饭都回家了。那就选咯，你约我出来吃饭，不跟我约会。好啊，那东西都是你吃的，我也才吃两口，那我们大家 AA 吧。AA 什么 AA 啊？你是不是想请老娘吃饭的人，早就跟我跑到哪里去了？能请我吃饭是你的荣幸，你知不知道？想跟我 AA， 你搞么没啊？啊？既然你不想 AA， 那就是要 AA。什么 AA 啊？听都没听过，咱们都手机有的没了，好不好？AA。